Hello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是给大家带来这个消防车游戏。今天咱们要实行这个任务是一个飞机着火了，然后撞这个仓库上去了，让它着火了，所以咱们得把这个火给浇灭掉啊！看看咱们这个的话，有好多这个。消防车在给这个飞机，首先把它给灭火，对吧？这个飞机应该是可以，咱们在稍微上一点的话，咱们看一看这个。Engine 3 to mission control. Copy that, Mike. Quick, John, get over there. On my way. 哇，这里火好像特别大的话，咱们这个好像浇上去的效果并没有那么理想，是不是？看一看什么浇灭了，它好像又着了。你们这是要逼我动大招了是吧？小样，这可是你们逼我的。好，咱们回去。哎呀，我再浇两下吧，咱们回去。咱们回去开这个消防车。那个消防车这个水枪是非常厉害，看这么远，能灭得到？哎，可以灭得到，然后就相当鼓励的。喜欢咱们的小伙伴，别忘了点击订阅或者点亮小铃铛来支持。咱们在这里给你们抱拳喽，谢谢你们！哇，这个火烧的真大，是不是？太大了！咱们这个水枪好厉害，好酷啊，是吧？现在可以把这个水柱射得这么远，应该有好几十米远，是吧？最后留一点，咱们拿这个小水枪过来灭灭，来感觉一下生活，是吧？咱们要战斗在第一岗位上。好，那边配电箱已经让咱们给浇灭了，还有一个垃圾桶。垃圾桶的话，想浇灭还是挺简单的，是吧？看咱们这个消防车用这个高压水枪冲的话，一会儿就可以把它冲灭了。这个超级帅，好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到这里，喜欢咱们的小伙伴别忘了点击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Engine 3 to mission control. Understood, and we're on our way back. You did a good job there, John. Now let's Good job. Perfect. Back to the station. 非常完美，是吧？